哎，不如就用一个颜料来帮雪结晶画一幅画吧。可以哦。这个颜料是由紫色跟天青色所组成的，当两种色粉混合在一起的时候，就像是站在岸边看着大海，看过去是一望无际的湛蓝色。水面下的世界本来是五彩缤纷的，但是近年来因为全球暖化，导致许多珊瑚礁生病变白甚至死亡了。于是2009年雪结晶发起了拯救珊瑚礁的计划 Save the Blue， 经过十几年的努力，终于奇迹似的复活在冲绳奄奄一息的珊瑚礁生态系。这也是为什么纵使过了很多年，我最爱的化妆水依然是雪结晶，因为我希望在我变美的同时，地球也可以变得更美。